太大了，先撤退。我觉得我们回去可以洗车哎，因为后面有鸟屎，你看。对啊，前面有鸟屎。刚上车的时候，我从后面看，他说也太脏了吧。对啊，回去我们来洗车吧。好啊，好啊。我没洗过。没洗过车？你不是有开车吗？我没有自己洗过。我也没有自己洗过哎。我好像也没有自己洗过。它不是鸟屎，很少人去。黑白。黑白。哎，我们女生刚刚好哎。我们三个洗一台。哎，这边也有啊，水管。水管好像蛇哦，啊？那可以吧？那个可以用啊。你可以放中间，因为它是泡泡。然后，它这么多个吗？对，有什么？为什么只有你们有泡泡？这个可以放中间。赶快，先小心。对，直接先冲吃嘛。知道。哦，好疗愈哦。啊，这个要干嘛？这个是。我们用泡泡的时候啊，嗯，我们可以刷这个车轮哦，然后刷轮胎的刷子。哇，这有点刷掉。你爸先把丢进去。小猪有自己洗过车啊，他很兴奋哎，跟我爸一起洗车。真的假的？真的？为什么？哎，很幸福哎。我爸说车子一定要自己洗，然后有感情，所以我们每个礼拜都一起洗。好了，先一遍啊，花椒水了。我觉得那样被冲干净会很疗愈。对啊，好舒服。就是有你这种臭哥哥，臭哥哥那个最长就这样，对不对？虚掉了，最长就这样。是。哇哦 ！OK， 我觉得我们这台也差不多了。可以冲，可以冲了，冲完会超干净。好。哇！早上那么热，冲一下凉嘛。你们会自己打蜡吗？我们还要打蜡？对啊，来一次完成啊！哦，怎么打？我不会打蜡，就这样一直绕远啊。对，这样好了。哦，就一直绕远。然后等一下再用干的布再擦一遍，去抛它，这样就好了。哦，好，我看不出来我有打跟没打一样吗？没有没有，等一下我们要再用布，它就会掉。哦，了解了。哦，都有沾到酱就可以了。对对，有沾到酱，然后绕远。好，在下雨了。哎。对耶，他准备要开始。哎，走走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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，先打鱼了。算了，走了，走，太大了，先撤退。